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湾区聚焦，我是宇浩。就在6月1日呢，加州参议院以23票支持、14票反对，通过了 SB562号提案。这个提案呢，是希望通过医保改革，建立一个由州政府负责的单一的医疗保险系统。该法案打破了现有的由居民从保险公司购买医疗保险的传统方式，医疗费用呢，将全部由州政府运营的系统统一规划，所需要的资金缺口呢，则可能通过增加消费税、企业税等来解决。该提案呢，已经在参议院表决通过，移交到加州众议院进行表决。我们今天呢，就来和您一起了解一下加州全民保险 SB562 提案的具体内容。今天呢，来到我们节目现场的嘉宾呢，依然是 George 杨承志。相信大家看过我们往期的节目，已经非常熟悉 George。George 呢是2014年加州副州长的参选人，也是共和党大会旧金山区域副主席。欢迎您再次来到我们的节目。谢谢宇浩，谢谢各位观众。那首先呢，我就想请问您，什么是 SB562号提案呢？它的具体内容是什么呢？我觉得从政治上来讲的话，这个 SB526是一个政治宣言，是民主党的一个政治宣言。因为现在在华盛顿，共和党那边还没有讨论到怎么去做这个全民健保的这个事情，无论是保持 Obamacare 还是改变它，还是全部重新再起拍、重新再做，还没有决定好。那这一个为什么说这是一个政治宣言呢？就是说这个 SB526 虽然保证了很多好的东西，很多 goodie， 但是它费用经费从何来还没有确定，而且在这个经费没有确定之前，它是不生效的，所以说是一个政治宣言，就是说他在没有拿到钱之前不生效，那现在也没有看到的怎么拿到钱。那我们首先看他这个钱的这个问题，现在的这个 SB526 的这个需要的资金的话，相对于现在加州每年的收入的80%，就等于要加税到一倍，快一倍才能够维持的这个新的系统。所以的话，钱从何来，现在还不知道，也民主党也没有给我们一个很完全的完整的一个答案。那所谓的这个全民医保，包括哪些人？是所有的人都包括吗？根据现在的那个提案本身的那个数据，就是全部在加州的居民，包括合法和不合法的居民，无论是你有没有给税，都是会有同样的一个系统。那么我想问的是，就是现在的这个目前的医保体制是什么样的？这个新的提案的这个SB526的这个想法与 Obamacare 又有什么样的相同和不同之处呢？其实这个先讲一下现在的情况。现在的情况，大部分的人呢，根据 Obamacare， 你还是要去买保险，是一定是强制性的。如果你不买保险的话，你就根据你的收入，在每年的年底你会被罚一个罚款，就是如果你没有保险的话，大部分的人如果有工作的，还是会经过他的雇主去买这样的一个保险。新的保险计划如果就加州的 SB526通过的话，可能你就没有很多选择了，就可能说保险公司就从这个保险这个行业里面就可能会慢慢会消失掉，就直接由州政府直接去付给钱，去付给那个叫provider， 就是你的服务人员，有点像中国的这样的一个系统，就是说，比如说你去买药，你买完药之后，比如说你是公务员或者是怎么样的，那这个钱就直接由国家买单，在中国的系统。那如果 SB526的开始的话，可能也会这样的系统，就是说你去看病，然后根据你的看病的记录，那个 provider 那个医生还好，还药铺也好，根据这个记录去问州政府去拿钱。那就等于我以前的包括 Kaiser 或者是其他的保险就全部都没有了。所以在这个事情上 Kaiser 是蛮反对的。到底是不是这样执行的时候会不会达到这样的效果，我们现在还不一定知道。但是根据保险行业的一个分析来讲的话，这是一个必然的结局。那这个提案一提出之后，有谁是支持，有谁是反对这个提案的呢？暂时来讲的话，保险行业无论是保险公司本身还是保险的从业员、保险人员，他们比较是反对的声音的，因为他们觉得他们可以根据客户的需要，比如说有些人比较健康，有些人某种疾病或者有家庭的病例历史，他们可以根据这个需要去寻找比较合适的医疗计划，而且会比较去通过他们需要或者是经济情况去比较节省的去寻找这个医疗计划。新的计划的话呢，会比较受到护士工会的支持。为什么
么呢？因为如果是由州政府直接去参与这个医院跟这个管理的话，护士的工会就等于是自己跟自己在 negotiate 了。因为如果你知道加州的政府的话，加州政府基本上是工会在加州的民主党跟加州的 Sacramento 的州政府都是有很大的控制力的，那他就完全可以通过这个公权力去要求给护士与更好的薪资的那些的条款跟条例。这个本身来讲不一定是坏事，但是对那个医疗的质量会不会有改善或者是有不好的影响，这个暂时我们还不知道。我们在了解了 SB 562提案的具体内容之后呢，下一节的节目当中我们将听听提案的支持者对这个提案的看法，这个提案的通过会给加州的居民带来什么样的益处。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我们采访了这个提案的支持方加州护士协会，我们来听听他们是怎么说的。There's huge advantages compared to Obamacare because SB 562 or the Healthy California Act would cover medical, dental, vision, mental health, chiropractic, acupuncture. It's a very, very comprehensive benefit. And unlike, you know, our current healthcare system, which is Obamacare essentially, although, you know, the federal government's trying to change that. You know, the current system is that you get the healthcare that you can afford to pay for. And that means that people are buying plans that have very high deductibles, that they have to pay lots of money out of their pocket before they even get anything paid for by their insurance company. It means they have very high co-pays or very high, you know, costs for, you know, tests and prescription drugs. That really for many, many people right now, healthcare is unaffordable. Under SB 562 and the Healthy California Act, everyone would be guaranteed the healthcare that they need, no matter what they can afford to pay. Yeah, it's really kind of comparing apples and bananas. It's not an accurate number. And in fact, we can't afford not to do it. Because, you know, a study by UCLA showed that we're spending right now $368 billion a year on healthcare in California. So we're already spending hundreds of billions of dollars on healthcare in California. And if we don't pass SB 562, there's no way to control those costs. It's just going up and up and up and up. With SB 562, we're able to contain those costs, to negotiate lower drug prices, you know, lower costs for healthcare services and medical equipment. We're able to get rid of the waste in the system right now with all the, you know, hundreds of different insurance plans that take, you know, 20% of your money away from providing healthcare to advertising or lobbying, things that have nothing to do with healthcare, right? So it's not actually that we have to get to $400 billion. It's that we're currently spending $368 billion, almost $370 billion, and our plan would cost less. It would cost $331 billion. So we would save $37 billion a year with SB 562. So this is actually a plan that covers everyone, that provides a comprehensive benefit and costs less than we're paying right now for healthcare. 那我看到有一个护士协会出资的一个调查报告，是委托马萨诸塞州的一所大学对这个 SB 526的法案进行的分析评估报告。他在从中指出呢，说这个 SB 526呢，每年医疗费用可以从现在的4040亿美元降低到3310亿美元。那您是怎么看的？是我们看到以前州政府的一些项目，比如说湾区的 Bay Bridge， 大家知道的，一开始的估计费用是700个million，7亿美元，完工的时候是6个 billion， 60亿的美元。所以很多时候这些估计的话，可能到最后有点不完整。而且另外的这个就是叫 static analysis， 它只是看现在我们的需要来去分析。但是如果你有这样的全民健保，你会不会影响到别州比较病比较严重的人会不会搬来加州？因为这里有免费的健保，或者是非法移民。如果有健保的话，会吸引更多的非法移民来去享用这样的一个福利。这个报告本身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考虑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设立这个法律之后，大家就中国讲法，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来。
会不会影响到更多的费用会来到加，就是 problematic 的人群会来到加州？这一点，比如说，很明显的例子，三藩市，三藩市在无家可归者的这个福利上是非常好的，所以很多别的地方的无家可归者就会跑到三藩市，为什么？福利比较好啊。待遇相对比较好啊，对，还有好像Nevada那时候，纳斯维加斯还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 program， 就是说，我给你一顿饭，给你一个单程机的那个车票去三藩市，那就那很多人说 OK， 这也是非常合法，那是三藩市觉得很不爽，但是Nevada 做的事情完全是合法的。我们是希望有一个健保的系统，是给予更多的消费者一个更多的选择，更多的资讯，这样的系统长远来讲对大家的健康都是比较好的。而且如果你 take care of your body， 你少去用医生的话，最后那个才是最重要的省钱。那么 George， 这个在提案的支持者当中呢，他们有说呢，就是中等家庭的医疗收入通过这个法案可以从现在的3.4%到9%降至0.8%，如果是高收入的家庭呢，这种比例可以从现在的1%下降到0.6%。全民医保对穷人和富人是有什么样的影响？这一个他就等于把这个费用给藏起来，就是说没有错，他你去看医生的时候不用给钱了，但是钱从何来？可能是从你的销售税来，可能是从你的地税那边过来，可能是从你的那个 income tax 那边去过来，钱总是要从某个地方来的，因为州政府跟美国联邦政府不一样，州政府不能说是长期的借贷，不能够自己印钞票，对不对？所以钱肯定是从某个地方来，这一点就等于把这个钱藏起来了。我所谓举一个相似的例子，就好像 Obamacare 刚刚生效的时候，很多公务人员的那个健保的那个费用增加了。那增加之后，那比如说教师工会就很不爽这样这个一个事情，他就要求学区去增加这样的增加他们的薪水，因为我们的费用增加了嘛，对不对？那比如说 Palo Alto 一个校区，他就增加了600万的那个费用，600万就是说就是给一个校区而已，不是说全加州的校区。对，他加完这个钱之后，他是一个 emergency rate， 应该是2014年的时候发生的，还是2013年，就是那一段时间吧，加了税之后，加了那个工资之后，两年之后 ，Palo Alto 就说我们要加地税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现在整个的教育经费不够，他当然没有说把这个钱当成是，他没有告诉选民说这是，因为健保的原因，所以加你地税 ，right？ 他因为这个有点曲折，加了保费，因为 Obamacare 很多人加了保费，加了保费之后，教师员工那个工会要求学区加他们的薪水，学区因为薪水的钱付多了，别的费用 general fund 就少了，所以他因为那个费用的短缺，问选民加收地税 ，right？ 选民通过加收地税了，那你说那个钱算不算是健保的支出呢？再从很多人的角度来讲，好像不是。但是其实上它是有很直接的关系的，所以他说 OK， 你现在的钱可能是少了，但是是直接付给医疗费用的钱，并不等于说州政府在付完这个费用之后再向全部的选民收税，那个钱是谁在出，这个就是另外一个问题。现在我刚才讲到他们没有告诉我们钱从何来，在这样的情况下他可以跟你讲说钱省了，但是等他要加税要付这个钱的时候，那我们才知道他到底要多少钱，这个健保费用到底是对我们的对中产阶级也好，比较高收入的家庭也好，到底的费用是多少，我们到那时候才会知道。所以在这个提案的提出的过程当中，他们讲说可以通过增加消费税企业税来解决，那您能给我们解释一下他可以增加哪些税，然后增加多少？加州主要的收入嘛，就是几个大的税项，第一个就是销售税，销售税的话，现在全加州大概是8%，当然每个 county 还有另外再加，这一个如果再加的话呢，它会有一个负面的影响，因为现在网上的话还是，有很多的一个网购或者是别的州或者别的地方去消费的话呢，是对加州的整体经济是有影响的。3年前那是州长，把有一个税从9% 减回去8%，收入反而增加了。为什么呢？虽然你的税率减低了，但是你可以收税的整个叫 tax base 增加了。所以如果有些时候你加税，比如说现在可收税的叫 tax base 是1 trillion， 你加
8%，你是收880个 million， 但是如果你加到1%，加到9%，你可能就不是1 trillion， 而是只有900个 million 的那个 tax base。那这样的话，你虽然是加了税率是加了1%， you know 1/8 right， 但是你不一定收入就直接增加1/8啊 right， 你就不一定增加这么多。所以很多时候叫 static analysis， 就是说你只看现在的情况，现在的销售税的收入是多少，我要加倍，比如说我要加倍，这并不等于你的销售税的来源还是这么大，你可能是损失减少了。为什么？可能有些游客来大陆来这边旅客的游客，他说哎，我在纽约的税是多少，我在佛罗里达的税是多少，我在 Oregon 的税是多少，我为什么一定要在加州买这个东西呢？比如说我要买一个名牌包包 right， 几百块的，在 Oregon 是 0% sales tax， 对，在加州是如果他们加一倍 18% 的 sales tax， 那我就可能选择在 Oregon 去买这个包包。现在很多甚至中国的一些公司，他们就会在那边做代购在那里做，在 Oregon 做。所以如果在加州继续加税的话，很有可能是你加的百分比并不等于是你的收入就会成正比的增加。另外一个收入就是所得税。所得税的话，加州最近的所得税不错。为什么？加州你如果看所得税来源，主要是湾区这个高科技的这个从业人员的那些 employee 的那个工资。你在家的话，这个加州无论是 Nevada 也好，还有是 Virginia 也好，其实别的州也有高科技的公司。你再这样再加下去，很多时候大家就觉得说，我在 Virginia 请人，如果比较便宜的话，真正到你的 take home pay， 你到家真正收入比在加州要好，那边相对来讲也比较房屋也可能比较 affordable， 那这样的话他们就会离开。那我另外刚才讲到加州现在很着重在这湾区这边的这个收入，如果你走稍微远一点，你到 Stockton 或者到 Central Valley Fresno， 那边的失业率15%-20%，非常高的，非常的高。你在这样的情况下再加所得税，再加公司的所得税，那这些人不仅不交税，他们会成为政府的负担，因为他们会拿政府的救济跟福利。在这样的情况下，经济一变差，这个钱怎么来，就会成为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也采访了保险经纪郭宗正先生，他也是前保险协会主席，我们来听听他的说法。我们在这次法令通过的时候有做一个统计哈，就是问这个问题，是说多少人会 lose their job， 这个数据出来是很吓人，只有加州 alone， just in California alone， 就是120,000人会损失他们的 will lose their jobs， 120,000人。那么这些人包括所有的那个 billing 的这些clerk 啦，包括所有的 administrator 跟 health insurance 有关系的 administrator， 包括 insurance agent， 包括可能也包括医生的这个building 的这些 people 哈，加起来可能就是至少 OK， 一个保守的数据来讲是120,000人会因为这个 single payer 的这个 health plan 会 they won't have a job。关于全民医保的这一话题呢，我们再来听一听谢田教授的分析。从本质上看的话呢，它就是一种那个共产主义的思潮和社会主义的一种治国理念。提供的这个健保本身，你如果是没有这种就是说私营企业的竞争的话，这个价格和那个成本的问题呢就很难控制。政府主导的话，我们知道它这个永远是就是说是这个官僚体制的那个问题，就是说费用会比较高的。还有一个呢，就是说这你增加了你比方说现在美国很多人没有那个，确实有很多人美国人没有健康保险，但这些是什么人呢？有确实有那个付不起的买不起的人，但是他们实际上有另外的那个联邦的那个Medicaid 在帮助，但另一部分呢实际上是那种年轻人，就是很之后身体很健康的人。那这些人呢，他实际上本身就不是这个。不是很容易生病的人，或生病的不多的人，就是你增加了这些人的那个 coverage 的话，你实际上呢，就是说增加了那个很多成本，就是说你所以这就涉及到整个这个保险医疗体系的那个运作效率的问题。
所以呢，我们就对反对这种社会主义的措施的人呢，我们一直的一直都是认为那个这个效率低下，并且政府干预太多，增加了官僚机构的那个权力，这实际上是跟美国的那些美国的帝国的理念，美国大多数人民的就是说的期望，实际上是背道而驰。那么在下一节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会去了解一下其他实施全民医保的国家，看看他们有什么我们可以参考借鉴的地方。我想请您分享一下，有没有在国际社会不同的其他国家成功的和失败的案例，相对于这个全民医保的，你能给我们分享一下吗？可以的。全民医保的话，其实上有几个国家都在做，比较有名的是加拿大跟英国。那加拿大我在那边也很巧，我住过两年。加拿大的系统呢，在这个普通的叫regular care 上面还做得不错。其中有一点我觉得美国可以借鉴的，就是说你平常去小去看一下病是完全免费的，就是说这样的话小病不会变大病，因为有些人真的是穷到几十块钱都要省下来，小病就忍了。对这一点的话，我觉得这些有些事情是可以去借鉴的。那加拿大的有一个最大的毛病，就是加拿大本身的公民他们也觉得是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政府去压制这个 payment， 就是说如果你是高级别的，比如心脏科医生啊，或者这样专家级的医生的话，他们相对比较缺，所以在这样的情况的话，很多时候你要是有重病，你就要排队，叫 waiting list， 很多时候你等到死了，医生还没有 available。 最有名的一个案例就是叫Prince Edward Island， 就是加拿大东部一个省的省长，Premier， 他们叫 Premier， 他得了癌症，他第一个事情就跑来美国去治了。那下面的人说这怎么可以这样子，但是他说这是我自己身体没办法。所以加拿大很多时候呢，他的最大问题就是因为他这个压制这个价格，好像我讲的这个市场它是有一定的规律的，如果你不让医生赚钱，那就会少一点人去做医生，那是很明显的事情，对不对？你不让我赚钱，那我就或者不让我赚太多钱，那我就不去做这个行业了，这每行都是这样子的。那加拿大很多医生的做法就是他们在加拿大做他们的公民义务，就是做医生，但是他们到冬天的时候，他们就叫 snowbird， 就跑来美国去另外一个诊所开业，因为在美国的话，他们根据他们的资历，他们可以就是说市场，就是比如你的病患说啊，你是这一个行业的专家，那我就来找你，贵一点无所谓。这样的话，他会再来这一边，导致加拿大有很多的这个叫 shortage。那同样的，英国有相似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专家的流失跟失去。那英国的好处就是说，他们可以去进口一些东欧的医生。那如果美国这么大的市场，不可能完全靠进口外国的医生来去维持。那比较好的一个例子，最近我刚才讲到的就是新加坡。新加坡的例子就是说，他会半强制性的要求全部的公民在他们的薪水里面去存起一个专门是为医疗保险的一个费用，然后通过这个费用，但是你自己作为一个消费者自己去选择医生，自己去选择一些健保的服务的项目，在这样的话呢，你就会比较省钱去用，因为这怎么说还是你自己的钱。这一点的话，导致新加坡现在的那个医疗花费是它的 GDP 的4.7%，美国是15%-17%吧，欧洲还有加拿大这些全民健保的国家平均是10%，我们觉得，其实新加坡还是有蛮多可以值得借鉴的地方的。当然，新加坡跟美国有很大的不一样。首先，它的比较密集，对不对？它这么大一个小16平方公里的岛国，这么多人，选择相对比较多，可以说几个 block 之内你就可以找到有不同的医生选择了。但是如果美国好像 Wyoming 这么大一个州，才50万人口，比新加坡的人还要少，那你可不可以让大家还是有这么多的选择呢？这一点的话，在美国做健保可能要考虑到很多的一个事情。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在美国因为有多民族的就很多的一个文化嘛，有些时候大家对一个道德的准则可能不是太一样，就是好像刚才讲到，如果是免费的，大家会不会滥用，这个问题也是蛮严重的。比如说好像中国有些时候是健保免费拿药，会不会大家就随便拿了一些回到家里放着，放到过期了就再拿新的，就等于是浪费一个社会的资源，因为你免费导致浪费。这一点也是他们可能不知道现在有没有考虑到，他们在做这个经费研究的时候有没有考虑到这样的一个问题。
那下一步就是这个 SB 五六二提案应该会如何继续往下发展呢？刚才讲到这个 Jerry Brown 的还没有在这个事情上完全的表态。Jerry Brown 这个人呢，在某些议题上还算是比较在 fiscal 在财政上还算是比较稳当的一个人，对比别的民主党吧。在这个情况下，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因为这个法案的没有这个资金来源而去否决他，他完全有可能去这样去做，他就觉得说这个没有钱的法案，这个是对州政府的一个长远的负担，我不愿意去做。那他也有可能去签署这个法案，但是我现在看的话，他还没有做这个决定。你看这个法律在通过的过程当中，他没有很多的去参与，就好像他汽油税的话，他是很个人来讲是非常的去参与这个立法的这个过程的。这一次他好像没有去很参与这个过程，所以他到底会不会支持跟反对，可能跟民主党党内的一些党内的竞争会有很大的关联，特别是加州下一个加州党的选举，这个江俊辉或者是 Gavin Newsom 或者是 Viragosa， 他们几个之间会不会拿这个议题来去作为他们的竞选的一个 hot topic， 会我觉得是拭目以待。Governor Brown is very conscious of the bottom line, good financial sense. If we don't do anything, we will be paying more and more and more, billions of dollars more for healthcare. Healthcare costs only go up, they only go in one direction when we leave it in the control of insurance companies and pharmaceutical companies. And the only way to change that is with SB 562. So we believe that we have the strongest case for something that is financially the best choice for California. It will save us $37 billion a year if we pass it, and it will cover everyone, which we don't do right now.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about it. And in California, Democrats here have a supermajority to have the power to do it if they want to. We have a Democratic governor who can sign on the dotted line if he wants to. And we don't think that there's any other plan that can measure up to what SB 562 can do. And now is a critical time, and there's, you know, incredible grassroots energy and excitement around this issue, ready to, you know, stand up and fight and hold their legislators accountable to make sure that we do pass it. And that's been translating to pressuring the senators to pass it at the Senate, which we were successful in doing. Now folks are contacting their assembly members to make sure that they pass it. And we know that it's going to go all the way to the governor's desk, that level of pressure, because people really want this, and they want guaranteed health care. They don't want to have to worry about whether or not they can go to the doctor when they need to, or if they should, you know, get the inhaler or the EpiPen for their child or pay for their rent. And right now, those are the choices that people have to make if we don't do something about it. And we think SB 562 and the Healthy California Act is the solution.加州全民医疗保险计划 SB 五六二提案呢，将会在七月份由加州众议院表决。在奥巴马医保已经走向末路的时刻，加州医保又会走向何处呢？我们将持续关注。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